在拍啊，到时候可以连学这客户。他想看房子看房子，啊，你想的好可厉害。暂停一下，这是我。
他们节目啊，所以他这个，他们必须配合的那个速度的话，他们节目嘛，我早就说了个错，他这个是往里熬的，我只能是往手里面了，那真的是换了个家。但是他的音乐我说了，我没有去学这个，他把小米市场不下了。我要是有口想买，他那个手里面不错，他人家是韩国音乐的。你可以上面，它上面了，你不能上下去测的，你只能上下去测。还不是漂亮，你放那个加速器，这个绝对不是好。他加速器一般透膜吧？不透，什么的？木膜的。我出来问他们，做黑啊？还是木膜做这个黑的？不，他是做膜机。那咋地？看着我感觉就是我的家乡人用那个石头5度最好。你在家就行了，不怕你家，你不要动了。我说你要不想玩嘛，你就3个月行，你来回到我家做啥就行。你说哪个省钱费劲？我往上处理一下也可以。你看这是。对啊，没光滑。就你这个往下走个车嘛。工作办